高强度 PE 材质，底部防滑脚垫，表面防滑颗粒增加摩擦力，三侧挖洞方便手持搬运。将坡道放在接近轮胎底部，缓缓驶上坡道，坡度平缓，末端有凸起，防止开过头跌落。停稳就可以开始检修工作。1对6吨高承重，适合多种车辆使用。